看啊，这是弯下斜，弯下斜，笔尖儿，我动作是奔下走，我的笔尖儿是从上，朝上，朝上，朝反方向。啊，它是相反方向。不是侧方向，不是这样啊，也不是这样，这都不行。那么当写这种笔画的时候怎么办呢？因为你在写字的时候肯定要涉及到这种笔画，尤其行书草书的时候，那么就要把这个笔锋啊要给它调过来，就是调整过来。咱们说的就是调整。你们在看我的写字，实际我已经在告诉你们怎么调整了，是吧？我写这两个字的时候，实际就告诉你们怎么调整。谁能说出来怎么调整？我也跟你们互动一下。把这笔杆变歪了。不是不是。笔锋的问题。去油。这个调整啊，就是在手上。在这个笔毫的这种在纸的这种提印，在提印当中就完成了这个动作。但是呢，你没注意观察，在写的时候，这种笔锋的提印、实转都在里面。但是呢，不是忽提忽按，是很自然的这种把这锋就调过来。这就是。在写的时候啊，要非常的熟练，要懂得，这咱们说啊，要懂得笔性，就是毛笔的这个性能，就跟说学游泳一样，你要先熟悉水性，不能说他一点都不会游泳，直接就奔水里抱，那是非奸者不可。那么怎么熟悉水性呢？游泳。先到水里去，弄一浅的地方，是吧？